它还可以帮我们设计网站啊！你看，我们在这里给它罗列了一个要求，是吧？罗列要求，罗列之后呢，你看它就帮我们把整个网站的规划给设计出来。首页要用什么啊？中间用什么？后面用什么？联系方式用什么？全部都给我们弄出来。如果你懂得那些编程啊，或者网站制作的一些术语啊，你还可以让它帮你写代码。那个代码呢，复制下来，张贴到那个网站编辑器，它就变成一个成型的网站啊，非常强大。你还可以让它充当厨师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它给你推荐要吃什么吃什么，对吧？各种各样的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啊。让它充当汽车修理工等等都是可以的。让它给你写这个格言或者建议，对吧？都是可以的啊，这些指令呢，在我们的圈子里都可以去复制，让它来写这个标题。这个呢，应该是比较实用的一个功能啊，就是我们希望你变成一个标题生成器啊。我通过这个逗号输入关键词，然后你给我生成这个详细的标题。我的第一个关键词是正确的 ChatGPT 课程，然后他就给我写了10个标题来推我们这个课程，看到没有？所以你有什么广告啊？就这样去写啊，就这样让他去帮你创作，明白吗？把你的关键词告诉他，你要做什么，你希望他给你做什么，帮你生成标题，他一下子就给你生成了，对吧？你就去挑挑一句最合适的，然后拿去发就行了。然后我要让他弄一个雅阁猫山王品牌的这个榴莲饼，是吧？他一下子他就给我写了10个标题。还有这个素食月饼是吧？它罗列了，